只有建筑没有办法构成都市，那建筑以外的这些空间事实上就是景观该做的，我们做公园、广场、街道，还有这些自然的油气的绿地、荒野。我试着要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们不要再刻意去雕琢或装饰，因为过去的庭园设计是充满的模仿、雕琢、装饰，但是没有自己的精神。那为什么叫野放呢？因为当我们开始去用台湾原生种的植物的时候，你会发觉我们的 garden 就非常非常像杂木林或者是原野、荒野，清丽蕴于无华。不要在角楼造作的状况底下，那真正的美才会出现。我小时候是住在台南市的边缘，老家窗户打开看出去就是一望无际的这种西湖，然后养浮萍的这种渔翁、竹林、杂木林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小时候就是这样在这样子的自然里面成长。自然啊，就是我从小到大的记忆啦，所以一直到大学念了景观系事实上是农学院，所以我们跟植物非常有关系，我们也是某种程度也在创造都市的公园，然后一种自然这样子。我认为人里面的 DNA 啊，事实上是有非常多的对于自然的渴望、向往，这一种是对自然的乡愁啦。所以我从英国回来开始做的几个案子啊，都在讲这件事情，就是第一个，什么是对人有疗愈效果的景观、绿地、田园；第二个是什么是属于台湾风格的庭园。我从回国的时候坚持不做这些什么巴洛克式庭园，其实也蛮辛苦的，因为你必须要开始说服很多人。比如说我们去提100个案子，可能只有3个案子会听你讲，其他他都说他有巴洛克庭园。一定有那个喷泉、雕像、罗马柱啦，然后要恢宏的气度，要非常的气派这样子。我们过去几十年的景观设计没有走出自己的道路，为什么？因为当你业主叫你去模仿欧洲欧式庭园的话，你真的去做欧式庭园，这个会有意义吗？所以当你去模仿一件事情，模仿到98%的美的时候，它在世界上还是没有价值的。我们不过在做一个小人国而已。要讲植物的美，就是让它有控制的让它自然的生长，如果不控制的话就是荒废，有控制的叫荒野，就会出现某种美学这样子。台湾物种丰富，我认为用这些物种来做设计，事实上可以创造出非常非常特别的台湾风格。另外就是我们的农作改良实力是世界上最强的，所以我在做花博的时候，事实上是用这两种观念，把台湾10,000种物种试着浓缩到那个16公顷的森林园区，它会变成世界上最大的微缩地景植物园。这个案子事实上也引起国际非常非常多的重视，就是它得了德国的 IF 奖项，也得到了世界景观建筑师协会的评审团奖。它很像新荒野嘛，对不对？很多还有一片 大片的水池。就有非常多的居民啊，里民去打1999，说投诉说，怎么都没有人来割草这样子。结果呢，公园处就很不情愿的就去把草割一割，割完之后就蛮糟的。然后更多人来1999，我们有相似的一些大道，几乎2倍大的这个绿园道，为什么不好好做？所以我希望说，拆完墙之后，人可以从仁爱路的各个角落可以流动进来，这样子。很漂亮的一个绿带里面，那这个绿带上面所有的植物，我们保留了以前军营时代的这些小叶蓝杉啊、榕树啊、樟树，但是我们新植的台湾榉木啦、枫香这种代表台湾的四季变化。那草花灌木，我们就回到我常讲的那个新荒野。我们的改变哪有这么一触可及的？我们能够改1/3的人算不错了。我们大概还是有1/3的人还是处于他非要这个大花海不可的。
我们这几年不断用我们的作品来证明，不做那件事也可以活得下去，也可以让台湾的景观变得更漂亮。那最好的状况是，将来建筑的形态已经不明显，我们看到的可能是全面的 landscape，不会因为建筑进去而让这个都市少一片绿地，它反而是建构了片森林，还是要积极的 promote 我们这种自然野放的风格，来抚慰现在大家工作非常非常繁忙这种压力啊，因为自然就在不远处的。